美肤蜜邀请您一起进入专业级的保养新体验，让你的脸上肌肤一次重新觉醒。全新美肤蜜面膜，针对女人各种肌肤的问题，一次轻松搞定。美肤蜜面膜具有完全的锁水功效，可以让你的肌肤保湿效果接近100%，有效改善肌肤因气候或其他因素所造成的不适，有效改善女人脸部最怕的细纹、暗沉和松弛。我是一个化妆师，我最常遇到女生的问题呢，就是上妆容易脱妆，皮肤容易干涩，这些呢都是因为保养没有做好。我非常推荐美肤蜜系列的保养品，因为它安全、温和又不刺激，非常适合东方女性，你一定要使用哦。我是田燕馨，我的美丽来自美肤蜜。美肤蜜美容集团精心研究，为美丽女人推出具有保湿美白效果配方的美肤蜜极致润泽保湿面膜，以及美肤蜜张之 Q10 净白面膜。另外，针对留住美丽青春的美肤蜜 Q10 逆龄抗皱修护面膜，它能集中修护，加倍保湿润泽，防老除皱，紧颜焕彩。还有特别针对暗沉、瑕疵密集修护，去黑净白，长效亮白焕彩的美肤蜜祛斑净白灿光面膜，用起来水水的，很有保湿的效果，皮肤变得更白皙、更透净，看起来啊更有光泽。我就是用美肤蜜面膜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肌肤变得更平滑、更柔软哎，我的肌肤变得更健康耶！我们都是使用美肤蜜。是的，全新的美肤蜜面膜在台湾超过90%女性试用都表示满意。保养对于女人来讲是天天要进行的工作，为了预防老化，保养不再迷信名牌，不是贵的商品就对您的肌肤是有作用，而东方人需要有东方的设计。最主要各位消费者要考量的是它有没有合法的成分，它有没有合法的认证，没有最好的，只有最适合的。我个人推荐美肤蜜，最适合东方人的保养圣品。季节变化，冷风酷晒，这些都会伤害你美丽的肌肤哦。每天使用全新的美肤蜜面膜，可以使你摆脱恼人的皮肤暗沉、不易上妆等种种脸上肌肤的问题。美肤蜜面膜安全无虞，温和又不伤肌肤，使用效果明显，而且没有刺激性。专业级的保养新体验，让你脸上肌肤一次重新觉醒。相信改变能让你与众不同，让你青春美丽是我们的责任。美肤蜜。